关于若琳的栽培啊、防治啊，或者是各方面的那个资讯。我是希望说，如果有机会的话，可以多做这一方面的说明。谢谢。好，谢谢。有关于若琳部分哈，若琳区部分其实我们有办过讲习会啦，然后你如果在若琳种植部分有什么问题的话，也可以那个直接问啦哈，现在也可以直接问，因为这边就是栽培的跟病虫害的通通在，好，所以有关于若琳部分，如果有问题就可以直接问啊。最严重的就是落果，然后再来就是吃下来很多。那吃下，刚才我本来请问那位先生，吃下，他跟那个吃姜没有什么，像是因为落果开花的时间不是吃花开，不是吃姜开花的时间。他们不一样，他们从那个吃姜种类不一样，来继续说。目前大概比较严重的就是这两个，一个是落果，一个是那个春夏的。好，来，那个首先那个春象部分啊，春象部分，你指的春象部分应该是花期幼果期的时候的春象比较严重啊，所以着果率很低嘛，一般落果率大概是这个问题。我们家有一个洛林大师嘛，在这儿。那洛林为什么没有大？我们班长是一件洛林的高手。所以一般春象大概是这样子。那个春象的种类，我们请玉子这边补充一下。在竹笋那里。关于就是春象的，荔枝不是荔枝，洛林上面的春象的。我们整体调查下来，它种类非常多，它并不是单一的种类。那所以过去本来是有考虑说，是不是可以使用所谓的那个重生真菌，就是让春象生病。可是因为这种所谓重生真菌，它的那个寄主范围非常的窄，就是它专性很高啦，不同的春象它基本上没有太大的效果，所以这个部分大致上就放弃了。那说真的，春象的种类从我们从花期再看，就有比较小型的春象，那一直到着果之后，开始有一些包括前面后面刚刚有提到的那个黄斑春象之外，还有一些其他包括那个就是盾背春象跟所谓的赤腹带圆春等等，各式各样种类都不一样。那他们都会在那个春象的果实上吸食之后，有可能就落果了。他们危害那个果实之后，有可能就落果了。好，那防治上其实目前建议啊，就是最好的效果其实还是农药。问题是出在我相信要种那个洛林的人很多都不想要用太多的农药，这其实就是一个很大的问题。那目前来讲比较适合的大概就只有使用所谓的那个应变素去击毙它，减少它来吸食，可是那个效果大概最多三天。所以这个部分就必须要评估，就是欲减少它的危害之后，一直到套袋才是最好的防治方法。那这边就是给你参考。好，刚刚提到的那个春象，一般那个洛梨就是大概就是幼果期啦，很小很小的幼果期，春象一叮到的话，一刺激的话，大概果实大概就掉了。那这个要防的话，其实也是对，这个我们一直希望利用生物防治的方式啦，所以有在努力啦，但是那个像刚刚提到要找到那个菌要运气，真的要运气所以那个生物防治并不是那么好做那至于那个落果的原因，其实很多，我不知道你的落果是指哪一方面的落果，是大果落果，还是前一阵子连续下雨之后的那个落果所以还是需要了解你
你的落果的那个当时的环境条件跟你的植株状况来做一个说明。哎，我没有啊，干农民保险制没是什么样的？啊，小丽说那就是春象啊，那是春象危害，春象危害之后，小丽像米比米粒大一点点的时候，它一被刺激的时候，它几天之后它就会有一个凹陷，凹陷完之后它就裂开就掉了，那个就是这样子的，而且变成说整个花穗可能一粒都没有，这个是很正常的。啊，你要看有没有春象。你就把你的那个植株哈，你去看你的叶背，它产卵大部分都产在叶背，所以你去看叶背有没有产有没有卵。如果有卵的时候，你开花的时候就可以看了。一般开花期就去了，那、啊、你看到的时候就表示你那个密度很高。好、哦，如果有卵块的话，那密度就很高。啊、哦，这个提供给你做参考。啊，如果需要相关的资讯，你再去跟我们指导员就是这边联络啊、哦，就是。好，那还有没有其他？